最近很多人刷到雷暴哮喘，也就是某些地方遇到雷暴天气之后，不少人出现突然的呼吸困难、喘息，而且症状很严重，甚至有些人因为雷暴哮喘紧急就医，情况很危急。生活中很多人遇到天气变化，偶尔会咳嗽啊、气短，那么怎么判断到底是不是雷暴哮喘？什么情况下必须就医？其实雷暴哮喘它是一种特殊的过敏性疾病，比普通的哮喘更急、更凶险。一旦急性发作，可能在短时间内导致呼吸衰竭，严重的时候可能会危及生命。也有数据显示，重症患者如果救治不及时，死亡率会显著升高，还有可能给肺部留下长期的损伤。所以及早识别雷暴哮喘的发作信号真的太关键了。首先，这个病主要是雷暴天气引起的，顾名思义，雷暴的过程中，空气中的花粉、霉菌孢子等过敏原可以被气流打碎成更小的颗粒，更容易被你呼吸道吸进去，刺激你的气管，导致它收缩痉挛。它发作的时候症状有咳嗽啊、胸闷、喘息，你听上去是不是有点像普通的哮喘？那么重点来了，它跟哮喘其实比起来有两个比较明显的特点。第一个，它发作的时候很特殊，大的时候是在雷暴天气来临前、过程中或者结束后突然发作，尤其是在花粉浓度较高的季节，像春季、秋季，发作的概率会大大增加。很多人可能之前没有哮喘病史，也会突然出现这种症状，或者你本身是哮喘患者，你的这些症状会更严重。第二个就是症状进展很快，一开始可能只是轻微的鼻子痒、打喷嚏，很快就发展为剧烈的咳嗽、呼吸困难，甚至出现蹲坐呼吸、嘴巴发紫。部分人还可能出现胸闷啊、胸痛，这种快速进展的症状和普通哮喘缓慢加重的特点是有明显的不一样。所以如果在雷暴天气的时候突然出现这些症状加重，尤其是喘息，感觉空气不够用，要使劲呼吸，一定要立马到医院看一下，不要想着忍一忍就过去了，及时用药缓解症状，控制病情，才能避免它的危险。其实只要及时发现，治疗得当，大多数雷暴哮喘的患者症状可以有效的控制。那么这个问题是不是可以提前预防？肯定是的，提前做好防护，可以大大降低雷暴哮喘的发作风险。比如在雷暴的天气来临之前，少出门，把门窗关好，使用空气净化器，把空气里面的过敏源过滤一下。有哮喘或者过敏病史的人，可以提前备用一些急救的药物。这些是我以前在视频中讲的一些哮喘急救的药物，其实在雷暴哮喘中一样是通用的。像这个沙莲醇气雾剂比较便宜，10来块钱，打开之后，比如说你这会儿很咳或者很喘，主要把它包住，慢慢吸气，吸气过程中给它使劲一按，然后缓慢吸气，继续吸，吸不动为止。然后这个也是哮喘常用的含有激素的2联药物，用法跟沙莲醇是差不多的，但这种偏贵，200块钱左右。然后这个是布利奈的福莫特罗，以前讲的也是特别多，对吧？做2下，然后使劲一口气吸到底，吸不动为止，憋气5到10秒钟。这3种药物都要憋气。除了用药，但是也要注意，现在过敏源的种类越来越多，环境因素变得很复杂，预防措施做不到100%的杜绝发作，仍然有少数人会出现突发状况。但是大家不要看到雷暴天气就很恐慌，特别是哮喘的患者。雷暴哮喘的发作是有特定条件的，只要掌握正确的应对方法，就能有效降低风险。平时可以多关注天气预报，尤其是花粉浓度和雷暴预警。有过敏体质的人，尽量避免在花粉高发季节去公园草地这些地方，坚持规律作息，适当运动，提高身体抵抗力。最后要记住，一旦出现疑似症状，一定要及时规范就诊，不要耽误病情。